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Jessica 李。今天呢，和大家聊一聊买新房为什么要找地产经纪。这几年，随着多伦多人口的不断增加，再加上独立屋的价格更是飞涨，那么很多朋友越来越青睐位于市中心、经济又时尚的新公寓。那有很多客户朋友经常问我，买二手房有很多问题，我需要找经纪。那么买新房，我为什么非要找经纪，直接去开发商售楼处不就好了吗？我的回答是，买新房同样需要找地产经纪，而且一定要找可以帮您拿到好单位的 VIP 经纪哦。那么找经纪买楼花有哪些好处呢？首先 ，VIP Access。很多楼盘在发售之前都会首先向 VIP 经纪公司开放，很多好的户型早早的就在第一轮被 VIP 经纪的客户挑选走了，那么公众可以选择的户型是非常有限的，所以想要买到理想的户型，就要选择这个开发商指定的 VIP 经纪和他的公司。第二个好处当然是大家都关心的价格喽。在购买楼花的时候，往往有两个时段是最佳的购买时机。第一呢，是在楼盘初始发售的时候，开发商的原始价格当然是最优的。第二个时段是当销售进度接近75%的时候，开发商为了加速销售进度，准时动工，拿到建筑贷款，这个时候也会推出一系列的优惠政策。开发商会第一时间通知我们 VIP 经纪，我们就会在第一时间通知我们注册的 VIP 客户。与此同时，在 VIP 销售阶段，开发商还有一系列的优惠政策，比如送车位、送储物间、免费的转让权利以及优惠的付款时间表等等。第三，户型图的选择。买楼花就是看着图纸买房子，这对于很多第一次买新房的朋友来讲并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。我们的很多客人在抢楼花的时候，往往要在很短的时间内做出最快的选择，否则一个心仪的户型马上就不见了。对于买自住房的朋友来讲，主要是看房子的户型设计是否适合自己，朝向好不好，有没有噪音，周围的环境怎么样。对于买投资房的朋友来讲，更主要的是看这个位置有没有升值的潜力。往往对于投资者，价格比舒适更加的重要。所有这一切呢，您都需要一个熟悉这个楼盘项目的经纪来给您做好参谋。第四是买房合同的签订。签订合同呢是最重要的一环，千万马虎不得。有些客人呢看着厚厚的一摞合同文本只顾签字，这样做是很危险的。因为合同里面有很多重要的条款，比如说迟交楼了怎么办，开发建设费的封顶是多少，有没有封顶，还有交接的程序和时间是怎么样。所有这一切呢，如果有经纪帮您提前了解清楚，那么之后您就会非常轻松了。最后，从开发商的角度，现在的开发商呢更加倾向于同我们 VIP 经纪合作，在最短的时间内把楼盘销售出去，不会像之前那样花上一年半载让客人来精挑细选了。在这种情况下呢，开发商会提前把销售的资料发给我们 VIP 经纪，我们会在第一时间发给我们的客人进行选择。因此，要想买到您理想的楼花，一定要选择一位负责任的好经纪哦。我是 Jessica 李，为您第一时间提供多伦多新楼花和二手房资讯。我的联系方式是647-836-3517，微信是 Jessica 李0127。注册多伦多新楼花，请在 jhome.ca 注册。